投桃报李。下集。我练成神功了。你练的是什么神功？同位功。小石就是找食物的时候积极。我们可不会同位功，所以不能吃毒蘑菇。找野味的时候没找到，不想找了，却送上门来。吃饱了就睡呀、啊、真像我。你们看，老白和小白还流口水呢。这不是流口水，这是他们中毒了。赶快去找解毒的药啊。啊，只有玄参能解这种毒。那就快去找吧。这种玄参只有森林深处才有。刚到手的金刀笔，而且要到森林深处，要是再遇到什么危险，哎，你们无论如何也要帮我找到玄参，救活他们，他们对我很重要啊。好，帮人帮到底，无论如何我也帮你找到玄参。玄参就在前面，拿到它就能救老白和小白了。林二哥怎么还不回来啊？小美，你着急也没用啊，况且怎么玄参是在森林的深处，这条路不仅难走，而且还有豺狼虎豹，所以李二能不能回来都不一定。哼，只有玄参能解这种毒，那就快去找吧。一边是老白小白，一边是李二哥，我该怎么办呢？你放心吧，李二说做到的事情一定能做到。对，我们现在就去接应李二，和他一起帮你找玄参。可恶，怎么引开他们呢？不好，
让开！我要救我的朋友！让开！小石，我们来对付秃鹫。你快去救老白、小白。没想到小美走了，等她找到亲戚们，一定还会回来看我们的。哦，好怀念她的烤蘑菇啊！虽然没吃，但闻起来蛮香的。哈哈，那盆蘑菇是毒蘑菇啊，不过你有同味功。没错。哎呀，我没吃啊，怎么肚子疼了？根据我的观察，老白、小白吃的毒蘑菇病发时间是不定时的哦。嗯，你为什么不早说？不是有同味功吗？